什么后天之本会失去调和？虚的厉害吧？哎，我还得补。脾不和的烦恼如何才能调整？国家级名老中医教您如何调和五脏，敬请收看。健康之路，过健康生活，欢迎大家收看由无限极独家冠名播出的健康之路节目，我是季瑞华。你看，在我们中医的这个传统理论当中呢，认为啊，这个心、肝、脾、肺、肾这五脏呢，一定要平和，才能够少生病。昨天呢，我们说的是这个心啊，前儿说的是肝，看看今天要和您说的又是哪一个脏腑。先有请出今天的专家呢，是来自于北京中医药大学的高思华教授，欢迎高教授。您好，高教授，欢迎您。今天应该说是第三次和您见面哈，那您今天打算跟大家说的这个脏腑是什么呢？今天打算给大家说说脾，昨天讲了，心是五脏六腑之大主，是吧？那么肝是主疏泄的，而今天我们要讲的这个脾，就是位于中焦，在脏腑的中间，没生下来以前，在娘胎里是靠母亲的血液来供养的，等生出来了以后。脐带一剪断，母亲的血液就不直接供养了，就靠我们吃东西了。而管着吃东西的这个脏器，管着我们营养吸收，并且把它布散到全身的这个脏器，就是脾。您看呢，是把这个脾放到五脏当中的一个中间的位置，看得出来它的确是非常重要的哈。对对。那先请您罗坐，待会儿慢慢和大家介绍啊。要是说脾不和的话，咱们中医讲的这个关键的问题得怎么来处理呀？那就是要健脾气。那就是一个健脾啊，让脾气恢复，让脾气康健，我们说的健脾。那可能您会说哈，有的时候吧，确实感觉到吃饭吧就没那么香了，胃口不太好，甚至呢有一些消化的这方面呢多多少少也有点小毛病，但我就不知道我现在的这个脾呀、是不是已经出现像您刚才提到的不和的问题啊，脾气不足的问题。咱们看看对应下面的症状，你就能够感觉到了。看下面第一个问题是，下列哪一种症状是脾不和的表现呢？还是要对应自身啊，都是没劲儿。您是感觉到四肢无力呢，还是这个头晕乏力，还是腿脚无力？现场100位观众，请表达意见。我觉得我要是三天不吃肉，我就变傻了。就是头晕乏力，什么都不想干，脑袋昏沉沉的。这会儿来盘肉，来碗肉，哎，就续上了这劲儿。但是我要是今天确实吃的不舒服呢，我回了家我肯定也不想动，就往沙发上一窝。窝上那么几个小时，看电视到了点儿了再回去睡去，就是累，就是感觉累，四肢无力。那我们看看大家的感觉如何啊？大多数观众选择的是头晕乏力啊，那是不是这个能够说明脾胃不和了呢？咱们看看，你也对应一下自身啊。当你出现四肢无力的时候，哎，这个才是脾不和的表现。那这主要就胳膊腿儿呗，是不是？对，因为中医啊，是认为脾的功能啊，一方面是运化，啊，吸收水谷之精微；另一方面，它主持血液在脉管当中正常的运行，不要到脉的外边去，这是脾的功能。另外，脾主四肢肌肉，就我们这个四肢肌肉的这个营养，它的这个力量，供给它的这个基础。就是脾运化的水谷之精微，如果脾虚了，不能够运化水谷之精微，供养四肢了，就会出现四肢肌肉无力。所以我们说脾虚的人啊，相对于那几个乏力，他最容易出现的是四肢乏力。小林提到说回到家特别累，对，是那样的一种感觉。对，就是那样一种感觉。我们看，你看，脾是仓廪之官，什么是仓廪之官？就是我们这个。所有的营养物质，所有的我们体内需要的各种各样的这个身体必需的这个营养，都是靠脾的运化和吸收得来的。脾要把它消化了、吸收了，然后脾还要负责把它们供到全身去，所以叫脾主运化。这个运呀，就是输布到全身的意思。另外，脾呀，它是开窍于口。哎，我们有没有食欲？我们口中有没有异味儿？
哦，哎，都和脾的功能有关系。脾气虚的人口唇是淡的，淡，哎，颜色很淡，因为我们讲脾运化是生血的，血液的来源靠脾运化的饮食营养。如果是脾气虚了，不能够生血了，那血也虚了，所以口唇就淡了。另外，我们说在液味咸，就是流口水，流到外面的这个口，哎，就是咸，那都是脾不能够运化失盛了的表现。我有的一个朋友啊，他特别瘦，比小季还瘦哈，他那个也去看中医，说他也会脾虚，这个和身材有没有关系的？一般的讲，脾虚的人瘦的偏多，为什么？他的消化吸收的能力差了，他不能够吸收营养去供给机体的需要，所以就容易出现这个消瘦的这个状态，所以可以因为脾虚而出现营养供给不足的这个消瘦，也可以因为啊这个脾的运化功能不好，这个运化功能不是脾本身，而是因为你不去运动不去锻炼，使得它不能够正常的去运化，出现这个怎么说呢，营养过剩的这些物质的不应该停留的停留，就像我们连续这样，哎呀，胖了，中医就叫做痰湿内停，那么这也是脾不能够正常运化的这个作用，这个关系。我虚得厉害吧？哎，我还得补。哎，你的这个补啊，不是在多吃东西，而是要增强脾的运化的功能，要靠活动四肢，活动四肢锻炼肌肉，就可以增强脾的运化的功能。哦，是这样。哎，把你过剩的这个营养给它消耗掉。哦，所以你要锻炼。你看刚才咱说了那么多，有吃怎么吃都不胖的，还有喝口凉水都胖的，再一个就是胃口不好消化不良，这都算是啊。哪位观众对应一下，我们身体有这种感觉，哪位？五号观众是吗？还有二十号观众，那这样我们请五号观众下来比较方便哈，您再待会儿对应一下啊。来，请五号观众到台前来，在我们这看一看啊。刚才咱们提到那么多胃口不舒服的感觉，您有吗？跟我们描述一下。我平时吧吃的吧，有时候挺少的，还老挨饿。哦，吃的少。还老挨饿，有时候吃的多呢还饿，而且呢，咱们说一不好听的，就是大便不成形。而且有时候那个肚子呢，着点凉了就咕噜咕噜的老响。而且有时候晚上呢，不知道怎么回事老抽筋还。哦，我看看你舌头。舌苔会有什么变化？如果真的是脾胃不和，如果是脾胃不和，一般这个舌苔要是像他刚才说的，他的这种状态，吃了以后，接着就拉了，不成形了，那就是消化不好，哎，脾气不足，那么可以是脾气虚，那如果老是拉的话，也可以脾阴虚，他这个舌头啊就有点发红，你看了吗？要是一般的讲。消化吸收不好，那种脾气虚，舌苔应该厚，发白发腻。他的这个舌苔，你看舌头有点红，舌苔是很薄的，所以他的这个就是属于这种气阴两虚，并且以阴虚为主的这种状态。哦，就这个每天要拉几次大便？好几次。好几次是吧？好几次。对，早起来有时候晚上也去一次厕所。是不是啊？你看他舌头还有点偏红，那就是因为。拉出去了，把那些水精华都排出了，都拉出去了。所以呢，有气虚的状态，又有阴虚的状态。我们中医有一个很有名的方子，叫做参苓白术散，就是专门治他这种状态的。那就这样给您出这小方子，您回去买中成药就行了哈。那待会儿再请教高教授给我们介绍一些其他的方法，先请您落座啊。咱们再对应一下身体上出现的变化啊，您看看有没有这些脾胃不和的表现呢？第一是食少腹胀，啊，吃的少，但是消化能力差，所以胃肠的蠕动功能差，就是我说的那种脾不运化，所以呢会出现腹胀。另外呢，大便稀溏，它不能够正常的运化，不能够把它真正的把有营养的东西吸收了，把没有营养的这个糟粕的东西排出来，结果呢它就全出来了，所以叫大便稀溏。另外那个脾胃啊。现在很多人这个贪凉饮冷的多，哎，喜欢吃这个凉东西，或者时间久了造成这个脾胃虚寒。脾胃虚寒的人，当这个有时候胃不舒服的时候，喜欢暖一暖，喜欢按一按，哎，再就是四肢不稳，
啊，尤其是啊四肢不温的人大多是脾阳虚，就是我刚才说的那个哈、啊、又有胃寒又有顽固不化又容易四肢发凉，哎，再一个就是吃的少哈、啊、容易饥饿，他因为他营养跟不上所以他容易饥饿，再一个呢有的时候也还会出现肚子里头这个发热大便干结的这种阴虚的这种状态，啊，如果是阴虚的时候就会出现舌红口唇也红口唇干裂。那咱看看有什么办法能够帮助您来调整呢？我们看下一个问题。我们用的先是食疗方啊，那下面哪一种食材有健脾的功效？您可以用它来健脾胃，是山楂、桂圆还是红枣呢？嗯，现场100位观众请表达意见。吃哪个东西胃口感觉能舒服一点啊？肯定是山楂啊。嗯，那咱们小时候都吃什么大山楂丸啊？煮个山楂水啊，再煮个什么红果汤啊，都是开胃的。对，山楂肯定是消食好，对，消食。一般你看那个上饭馆吃饭去，有时候都要个什么那个。炒白果的老北京有那个山楂，完有的那拌菜上给你淋点那山楂罐头那汁儿，嗯，哎，酸酸甜甜 的，促进食欲的。那山楂跟肉一块儿炖也好，它也它能够消食。那我们看看大家是否同意两位的看法啊？大多数观众选的是山楂，那是不是山楂能够更好的帮助您来健脾胃呢？等一下广告，让专家来告诉你。无限极提示您，健康之路精彩继续。为什么后天之本会失去调和？虚得厉害我，我还得补。脾不和的烦恼如何才能调整？国家级名老中医教您如何调和五脏，敬请收看。好，欢迎大家回到由无限极独家冠名播出的健康之路节目。我们来看看，如果您要经常啊消化的特别不好啊，又有的时候呢吃不下去饭，您还特别胖，那给您推荐的这个食材是。红枣啊！哎，我还等着山楂鼓掌呢。红枣是补血的，但是红枣为什么能补血啊？红枣是因为它能够健脾胃，它才能补血。哦，是这样子。健脾，增加了脾的消化吸收功能，脾能够运化水谷，化生血液，所以红枣才补血。这么来的？哎，我们这个桂圆本身是养血的啊。这个山楂主要是健胃消食。而真正是健脾，我们说啊，红枣的效果最好。哦，在《神农本草经》的时候，红枣就列为上品。哦，哎，说这个红枣啊，它健脾胃，啊，养气血。所以这个红枣是个健脾一个非常好的一个东西。像有些像给谁说一吃点凉东西啊，就不舒服的时候，你就可以用这个红枣，加上这个生姜。用生姜煮这个红枣，然后每天吃上几枚，哎，又健了脾，又温了胃，效果非常好。好，您平时要是开一些小方子的话，会用到这个红枣吗？哎呀，很多方子里都用到红枣，不光是需要健脾的时候用红枣，就有的时候啊，不需要健脾，而缓和药性的时候啊，也用红枣。我们有的时候这个体内有邪气。要去用一种很剧烈的泻下去邪的这个办法的时候，为了缓解它的泻下的这个力量，为了保护这个脾胃别受太大的伤害，就用红枣和这个药一块用。啊，你要这么说，我想就是我妈呀，这说个家里私事儿，我妈现在就各种研究那种。就把各种中草药搁在粥里给我熬，拿我试验，知道吗？但是熬来熬去呢，什么都熬，我什么山药的、菠菜的、虾仁的、那个红枣的、猪蹄的，哦天哪，枣的，哎，最让我喝着顺口的还就是这个大米红枣这粥，我能接受。我就现在定了给我喝这，合着要是给我这么定的话，还蒙对了。对呀、啊，对我这个长期爱吃肉还有点好处吗？有好处。因为这个用枣熬粥可以健脾，如果你就是一个脾胃的虚弱，哎，不大想吃饭，那我们建议啊，用红枣，不光用红枣啊，我们还可以用一些，你像这个白术，啊，还有这个党参，啊，
啊，还有这个陈皮啊，那么可以把这三种药啊，因为这个党参是补脾气的啊，白术啊是健脾祛湿的，也可以补脾气，而这个陈皮呢是和胃气、健脾气、化痰祛湿的。把这三种药我们先用水把它煮出来啊，我们这里用党参用10克，白术用5克，陈皮用5克，先用水把它熬出来，熬完了以后用这个熬这三种药的这个水来煮粥，哎，加上这个红枣。对，以前光觉得说女的吧得多吃一点红枣啊，说养血补血，什么来月经的时候或者坐月子的时候得多吃一点，感情说只要是这个脾胃不和哈，胃口不好啊，或者特别胖的吃肉吃了这么多的，咱们多多少少都应该用这个大枣啊来调整一下。除此之外，咱们看看这个五禽戏当中啊还有什么样的动作呢，也可以帮助您来调整脾胃。我们让何家博士和戴金刚博士来教给您，有请两位。好的，小季，哎，那戴老师啊，您看在这个五禽戏当中和这个脾胃对应的是什么呢？和脾胃对应的戏呢叫雄戏。雄戏，雄戏的第一个动作呢叫雄运。雄运啊，它的一个很关键的地方呢是我们的这个腰胯的运动，腰胯先向左，哎，再向前，向右，向后，哎，这样的运动。哎，我看您在动的时候似乎这个上半身是保持胸口的这个位置是固定的。当我们想通过腰胯，如果想尽量的活动到腹部的时候，我们上边呢不动，这样的时候腹部的活动是比较大。明白了。这是第一点，雄运。那么这个动作呢其实它就有点像这个大熊啊，就是摇滚自己的肚子一样啊，然后有利于这个脾胃的运化，是不是这个道理？有一点这样的意思。好的，那这个雄运啊，还有呢？还有呢叫雄晃。哎，雄晃呢很关键的地方呢就是晃肩，我们把两手握成空拳，小鱼际这一侧向前，哎，然后来回的晃向前。这个感觉，这个动作感觉很有气势的样子，很有气势，就是又是像一个大熊大幅翩翩，然后呢又这个很有气势的这样走。对，就是用他的整个的身体来晃动这个大树。这个动作可能大家还以为是这个甩胳膊，其实不是，其实是身体的整体的运动。整体的运动，一会儿呢我们还会配合这个脚的动作。那这样我们就有请我们现场的观众朋友啊都起立，我们一起来学习这个五禽戏当中的雄戏。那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如果您正在收看我们的节目的话呢，哎，也不妨现在就从这个沙发上站起来，咱们一起来练习一下雄戏，好不好？雄戏，五禽戏，雄戏。好，左脚向左开步，两手呢握成空拳，啊，放在腹部，哎，腰胯呢先向左，哎，再向前，向右，向后，同时手呢也随之啊画弧，腰胯动，手也动。手是从左，然后左上右下，这个顺序，然后再反方向，好，反方向，向右，向前，向左，后，对，右，前，左，后，这个就像是一个吃得很饱的黑熊，然后呢，这个正在消化食物一样。对，这个动作，我们手的动作呢，其实没有画很大的弧，随着腰的运动啊，再有一个这个弧形的运动，就是主要的这个集中的注意力应该是在自己的这个腹部，腹部的运动，这个是第一个雄运。接下来呢，好，雄晃，哎，我们配合两腿哈一起做运动，左腿提起来，好，向前，左臂向前，好，晃，前。好，这个动作可以重复两次，前，然后顺势右腿提起落，这个很像少数民族的一些舞蹈动作。好，
晃的动作呢可以重复，重点的是腰和肩啊要得到这个运动。好，大概两三次以后，哎，我们上步收回。好，那这个动作呢，我想大家应该比较好理解的。那主要都是要在运动这个腹部，然后呢，从这个解剖学的角度来讲呢，我们运动这个腹部啊，也可以促进这个胃肠道的功能，胃肠的蠕动，所以说就可以起到在中医里面讲到的调理脾胃的作用了。是的，如果大家有这个脾胃方面的问题啊，那不妨呢平常多做一做这个熊系啊，希望能够帮到大家。好，谢谢戴老师，小季，谢谢。好，谢谢两位啊。刚才啊，我们全场都在跟着两位博士一块扭动自己的身体，这场面还是挺热闹的。但真正是可以帮助您来调整脾胃的，您不妨多试试。咱们再看看啊，在这个中医的传统理论当中啊，认为音乐也是有治疗作用的。咱看看今天到了调脾胃用什么样的音乐啊。来，我们看看下一个问题是，那哪一种音乐有健脾的功效呢？是万马奔腾、最炫民族风，还是美丽的草原、我的家？先给大家听听这三段音乐啊。第一段是万马奔腾，马头琴。这再配上那个，刚才那熊舞熊、那个、啊，就来了那感觉啊，是吧？这得这样，蒙古舞哈。特别的欢快。再听第二段《最炫民族风》，会带给你什么样的感觉？这好的，这得跳着来吧？广场舞嘛。连续你会跳吗？啊，阿姨们，这阿姨们比我都跳得好。这得走着是吧？怎么走多少步什么的是吗？最炫民族风，一般在广场上放这特多。对，就说这个，这地方。感觉这也是特别热闹，很欢快啊！再来听听第三段《美丽的草原，我的家》，看看能带给你什么样的感觉。美丽的草原。小林直接到你们家去了，太有感觉！我跟你说哈，你家内蒙的，对，这三首歌，内蒙的应该让他先唱一曲。对，这三首歌呢，其实都和内蒙古有缘。你看那个《万马奔腾》，其实是内蒙的那个马头琴齐奏，对。然后那个《最炫民族风》的那个主唱林花也是内蒙古的人，嗯。这个最后这个德德玛老师更是我们内蒙人的骄傲啊！而且这首歌真是经久不衰的一首老歌，非常经典，而且自然选择它。对，而且要提到吧，这个三个音乐特点还都不一样，对吧？对，一个呢就属于特别欢快热闹的，第二个你就会随着这个鼓点跳起来，第三个还是比较舒缓一些。我要我选就选第二个，因为我年轻啊，像什么意思？像我们这种90后啊，你看这最炫民族风的音乐一起来，是现场那个互动率最高的。你看好多阿姨叔叔都跟着要跟那儿瞎晃，还有拍手的。哎，没错，说明让人四肢都运动很兴奋，你就愿意运动，有这种运动欲望，所以他就能健脾太快了这个啊。所以我觉得这个可能让我们有这种跟着音乐摇摆啊，运动那种感觉。所以我觉得最炫民族风可以。那我们看看啊。这三个音乐带给大家的分别是什么样的感觉？我们会选什么呢？大多数观众选的是前两个，特别欢快热闹一点的啊。哎，那是不是这样的音乐有健脾的效果呢？我们看看推荐给您的是第三首《美丽的草原，我的家》。但高教授刚才连续解释的时候，我觉得他挺有道理。我选这个全是因为感情分啊。他是你看这个最炫民族风是动起来的，不是说要运动才能健脾吗？这个是相对要舒缓一些的。对，因为这个中医讲脾属土，土生万物。哦。所以这个脾在脏腑当中啊，它是后天之本。哎，它的这种敦厚，它的这种宽广，所以和我们这个美丽的草原，我的家里这种音乐，你看这种音乐非常舒展，
又非常敦厚，特别是我们这个特接地气儿是吗？哎，我们这个女中音的歌唱家，不管是这个德德玛老师、关牧村老师，还是我们这个江阳卓玛老师，好像他们都唱过这个歌。哎呀，让听起来以后，特别的让你觉得很敦实。哎呀，心里头很踏实。嗯，尤其是我们经常在餐厅里头放上这样的歌，你就能够很有食欲。很有食欲哦，要给你放那个最炫民族风，你光在那跳了，你就吃不下去饭了。哦，这什么杯子碗碟儿都得乱飞了。我是啊，和这个那你看有的这西餐厅，我就琢磨，他放的音乐也是古典的多，而且特别宽广那种感觉，合奏的啊，是不是也是跟咱这有异曲同工之妙？那可不是，嗯，所以你看我们有好多餐厅里头都放这种比较舒缓、宽广、悠扬的这种歌曲。你不知不觉的，你就把这顿饭就吃完了。咱还得看看哈，如果真要是您啊长时间这积攒了各种各样不好的饮食习惯，已经把您脾胃伤着了，您说我这吃点大枣恐怕也不太管用啊。那有一些小药才可以帮助到您。我们来看看下一个问题。那下面的哪一种药材健脾的作用啊是更好的？您看看这三样，您是不是都用过呢？像茯苓啊、陈皮啊，还有芡实，那您觉得哪个更好呢？现场100位观众，请表达意见。我吃过陈皮啊，嗯，那个外面卖那种九制陈皮挺好吃的，但是说它上面写的也是开胃的，那我觉得应该是陈皮。我这次肯定能答对，芡实为什么呢？就现在很多那个卖的那个成品的那个山药粉，它一般都没有单纯的山药粉，它都是和芡实放在一起的。这个山药是有健脾的作用，那肯定和芡实放一起是不是同样是具有健脾的作用？那我们来看看大家啊是否清楚这个问题呢。大多数观众选的是芡实和陈皮，那到底哪一个这个健脾的效果更好？建议推荐给您的，等一下广告让专家来告诉您。无限极提示您，健康之路精彩继续。容易感冒，皮肤干燥，原来是肺不和。一杯茶，一套操，一首音乐，帮您强身健体，远离感冒。国家级名老中医教您调和五脏，驱除百病。敬请收看。好，欢迎大家回到由无限极冠名播出的健康之路节目。我们来看啊，其实生活当中各种各样的食材，药食同源的也有啊，当然包括这些小中药材都能够起到健脾的作用，但是咱们得用更好的呀。这个更好的就是茯苓。茯苓为什么不是芡实？我们这三种药啊都有健脾的作用。刚才小林说那个山药粉里边加芡实，这个山药是健脾非常好的一个东西。这个芡实的作用啊，它也健脾，并且它有一个收敛的这个作用，所以这个山药和芡实弄在一起啊，对这个脾虚久泻、老拉肚子、哎消化不好的这样的人，因为这个用这个山药粉，就是加了芡实这个山药粉效果不错。但是这个我们这个陈皮啊，它尽管也健脾，但是陈皮的更重要作用它是化痰，哎它也和胃气，它也啊降气，健脾和胃也有这个作用。但是作为整个说我们这个从这个脾虚的角度，我们用的最多的这三味药当中用的最多的，哎最常用的还是茯苓。因为脾一旦虚了以后啊，它就不能够运化了，不运化了就容易湿，我们说湿邪就容易停滞。而这个茯苓呢，它有利湿的这个作用，所以它健脾的同时可以利湿，所以我们在脾虚的时候啊最常用是茯苓。中药有一个方子叫四君子汤。四君子就是啊党参、茯苓、白术和甘草。看以前最早的时候是人参，现在基本上都用党参了啊。这个党参也好，人参也好，作为参再加上茯苓加上白术加上甘草，叫四君子，它的主要作用就是健脾。如果是脾虚的人吃了四君子汤非常好，如果脾虚又加上胃不和，他说这个胃容易堵，哎再加上陈皮和半夏来化痰祛湿，来缓解这个胃的这个闷胀，就叫六君子汤。这能熬粥喝吗？能啊。这玩意儿熬粥好喝吗？可以啊，茯苓本身没有味道，
哦，没有味道。对，没有味道，就是对于什么脾虚湿盛，啊，脾虚了，然后呢出现这个胃有点这个闷堵，然后舌苔有点厚腻，甚至有的时候有点拉肚子，这个时候吃这个，啊，这种茯苓健脾粥，用茯苓，用薏仁，我们这个薏仁啊，就是我们超市里都有卖的薏米，哎，可以利湿健脾，和茯苓配到一起，再加上大枣，那都是健脾的好的食材，也是好的药材，加上小米。那咱们看看啊，刚才我们推荐的是这个五禽戏当中的雄戏，能够帮助您来调整脾胃，看看还有什么样一些按摩的办法也可以帮助您来调整啊。我们让何博士和戴俊刚博士来介绍给您，有请两位。好的，小季啊，那戴老师啊，我们一直在说要健脾，那通过这个针灸艾灸的方法怎么样健脾呢？怎么样选择穴位呢？针灸艾灸啊，我们通过比如说这个腹部的一些穴位，就能够起到健脾调节这个脾胃功能的作用啊。那这样我们现场呢也请上来一位这个脾胃功能不太好的观众朋友，我们在他的身上来做一个示范，好不好？好的，有请这位大叔。你好。啊，你好你好你好。那你平常这个脾胃好不好啊？平常不怎么好，不怎么好，有的时候肚子发胀。发胀，而且一吃点凉东西就闹肚子。哦，那您这个脾胃是需要调理一下。并且伴有四肢感觉这浑身没力，四肢特别身上还没劲儿啊。哎，对。哦，那这样正好，戴老师今天就可以给他做这个艾灸。哎，好，那麻烦您躺到我们的这张床上。戴老师先告诉我们怎么样选择穴位吧。好，今天呢我们要讲的这个健脾的几个穴位呢是中脘、天枢和神阙。怎么来定位呢？神阙可能大家都知道了，就是这个肚脐的位置。肚脐。天枢和中脘怎么找？好，我们先找这个中脘穴。中脘穴呢我们说是脐上四寸的位置。那么这个位置是怎么找呢？因为每个人的这个四寸可能是不一样的。我们这样来定位，肚脐，然后到这个剑突下，也就是我们常说的这个心口窝的这个位置。哎，这个位置，心口窝的这个位置，我们是8寸啊，8寸的中点，也就是这个位置呢，就是脐上四寸的中脘穴。好，这是中脘啊。中脘穴。那下一个穴位呢是天枢，怎么找？天枢呢，我们说是这个肚脐旁开2寸的位置。那这个2寸怎么定位呢？我们可以请这个叔叔的这个同身寸，我们用大拇指，哎，这个指节，哎，这个宽度呢大概是1寸。1寸。那这个宽度的2倍，哎，也就是大概是在这个位置啊，两端两侧呢是对称的，各有一个，各有一个。好的，那接下来就是怎么样。做这个灸了，艾灸啊，艾灸呢，我们今天呢也是准备好了，这个隔姜灸的这种方法，要用隔姜灸，隔姜灸的效果会更好。所以我们准备了这个姜片，为什么要用姜呢？姜呢，它是一个温热的这种特点。刚才叔叔说呢，它的腹部哎怕冷，有这种凉的感觉，哎，这个姜的热量哎能够很好的通过穴位进入到体内啊，起到这个温阳散寒的作用。所以我们把这个姜片给它盖上。我们用这个姜片啊，还要处理一下吗？姜片呢，我们为了这个热量更好的能够渗透进去，用大头针啊扎几个眼儿，啊，大概5到10个，哎，这样的小眼儿，这样的话效果呢就会更快啊。明白了，那我来帮您扎。我们可以先放在中脘，然后天枢、神阙，好，我们可以各放一个。好的。一开始呢会稍稍的有点凉啊，如果是我们自己操作，在家里有条件的话，生姜也可以稍稍的这个加热一下。而且大家看到我们切的这个生姜啊，还是有一定的厚度的，大约有3个毫米左右，3个毫米，不能够太薄，对不对？好，那么穴位就选好了。好，那接下来呢就是这个艾柱了。这个艾柱是可以自己捏，对不对？对，艾柱我们可以啊自己捏成这个圆锥形的这种形状，哎，底下呢比较宽大，哎，那很容易比较稳的能够放在这个生姜片上啊，就把它先放上去。好。好的，然后我们就把艾灸点着，等着这个热量缓缓的透过生姜片啊进入到腹部。
好，这个自己做的时候呢，要稍稍注意一下，天枢这个位置呢，它有点有一定的这个倾斜度。嗯。啊，我们可以为了防止它滑下来，可以稍稍的往里一点点。因为艾条呢，它有一定的面积。对。啊，能够这个通过生姜啊，对这个区域都能起到很好的这种加热的作用。所以，如果这个姜片呢，其实我们不用放在太靠外侧的这个位置，对，不然的话容易掉下来，容易滑落。哎，现在这个艾柱呢已经开始燃烧了。我问一问这位叔叔啊，有没有热热的感觉？有点温热的感觉了啊。那是不是对于这个脾胃比较虚弱的人啊，我们就采用这种温热的疗法，效果就比较好？脾胃虚寒的人啊，我们用这种温热。有火，然后生姜也是啊，温散啊，这样的作用呢是最好的。那对于有比如说胃的阴虚或者是有胃热的人啊，这种方法呢是不是特别合适的？那这样就是特别是就不能再用姜了，因为它可能本身就有这个虚热，本身就有热啊，就不能再给它热啊。中医说是啊，用这个治热以寒，治寒以热，哎，这是一种很朴素哎，但是也是很这个准确的一种道理。明白了，就是寒者热之，寒者热之，热者寒之啊。所以呢，对于这种脾胃虚寒的人，就用热的方法，再加上这个姜，效果就更好了。是的，那这种隔姜灸的话，一般要灸多长时间呢？我们灸的时候呢，有几种方法来判断是不是要拿下来。第一个就是这个被灸的这个患者呢，是不是觉得太烫了？如果太烫了，这个也是，已经起到了这种作用了，我们要把它拿下来。还有一个呢，这个艾条已经燃烧完了，这个不再冒烟，并且那个热量已经基本上没有了。对，这个也是我们结束的这种。而且我们现在看到这个这个艾柱呢，差不多已经燃到基部了，所以呢，我们把它取下来啊，免得这个再继续下去呢，可能会太烫。小心的取下来，好，那如果是这个病人啊，比如说我们自己在家里灸呢，觉得不太方便，如果我采用比如说自己按摩呀、推拿的方法，有没有效果呢？对于腹部，它比较这个肌肉呢比较肥厚，我们在家里呢就是互相按摩也是可以的。那自己按摩可不可以呢？自己按摩也可以。那这样，我们干脆叔叔都躺在这儿了，我们教他来找这个穴位好不好？好的，先找到这个。这对于这个中脘呢，我们可以用大拇指，这个叔叔的大拇指来按住，中脘。